知行合一，精准法力，贡献国家。知行合一的意思就是说，我们看到听到很多关于两会的精神啊、内容啊的报道、分析等等，我们不应该停在知那里，应该助力国家落实我们在国家层面在两会作出一些重大的决策。我们要站位，我们要知道目的，我们不是为了学习而学习，而是我们为了为国家贡献力量，同全中国人民一起朝着建设现代化国家各个方向的努力。有了站位之后，我们要讲目的，就是要知而行之。我们还有斗争精神，我们要有策略，我们要精准。我们做事，我们不能够用一个写挥春的态度，横财就手，一本万利生意兴隆，将这些四个字的挥春写出来贴在墙上面，无论的书法多好，如果你不落实呢，你是不会生意兴隆，一本万利。我们不能够空谈空谈误国，所以今天我们希望讲完之后呢，大家能够一起为国家的发展贡献力量，先在这里跟大家共勉。